儿爹，你做得对，小智太苦了，咱们应该帮他。苏小智这个时候其实是很需要娘家人帮助的，可是那个时候苏家人根本没去，娘家兄弟父母没露面，这就更让人觉得苏小智无人依靠，好欺负。幸好他们去看了苏小智，幸好有苏三郎在，能帮着苏小智。二娘，你不怪我就好。二爹，如果我有兄弟姊妹，我若是这样做了，你难道会怪我吗？当然不会。这不就对了，你都不会怪我，我怎么可能怪你呢？你对我好，我肯定也要对你好啊。二娘，谢谢你。二爹，前几日我回来，与虎子兄弟家说了小智的事情，你猜虎子兄弟怎么说？虎子他怎么说？听着赵氏这语气，苏三郎是猜到了。虎子和弟妹都说想让小智来和我们一起做生意，他们信得过小智。苏小智这样好，很难不信他。苏三郎心里一阵温暖，他放下心来。二娘，我们一定都会越来越好的，明天我们再去和虎子还有弟妹说一声。这样重要的事情当然是要亲自说一说。赵氏点头，他当然是同意的。可小芝离这里还是太远了。我抽空去和小芝说，他们一家能搬过来最好，要是不愿意那再想办法。还是要先和陈虎前世商量，然后再去和苏小芝商量。苏三郎和赵氏第二天就和陈虎前世说了这件事。陈虎和前世都没意见，他们信得过苏小芝。陈虎赵氏没有意见，苏三郎抽空又去了趟小湖村。有他留下的钱，苏小芝日子也过得去，吃得饱穿得暖。看三哥来，他立马招呼他进屋，苏小芝就去倒水了。胡双双姐弟都乖巧地叫他三舅舅，曹氏也亲切地喊他一声三郎。婶子，小智，我今天来是有事情想和你们商量的。小智，你别忙了，先坐下来听哥说。苏三郎便把他的想法说给苏小芝听，他是希望苏小芝和曹氏能搬离小湖村，去南山村落脚，这样隔得近，兄妹之间也有个照应。他现在做的酸菜和泡菜生意，希望苏小芝能一起做，挣了钱让胡长寿和胡长阳都去入学读书。苏小芝静静地听着，听完了他没有一时间答应，他有他的担忧。苏小芝没说话，曹氏却开口说话了。这事情我同意，留在此处，家里的地被他们虎视眈眈地盯着，我们两个妇人难守住，还不如卖了他。三郎，婶子信你，这事儿我同意，这些地置换过去也是一样的重。婶子，谢谢你信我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不会对小智不好的，我说的话都会说到做到，等几个孩子长大了，若是想回来，我也支持他们。好，小智，你就答应吧，咱们把地置换过去，以后小寿小杨如果还想回来，那他们就再回来。